那一定要现在把这个护照拉到树上，那上位哈，一定要现在是个啥心情？朱哥，你看我把啥拉回来了？啥东西啊？护照，小舅子和丈母娘的护照回来了。哇，出入境证件传递。对。这么快就办好了？是呀，速度还是挺快的。那咱们去老挝又更近了一步啊。那必须的。所以我的意思，要不咱俩赶紧去我娘家一趟，给小舅子和丈母娘把这送过去，他们俩也看一下。行，走。走。爸妈让子到娘家把护照赶紧给送过去。真是喊嘞！哦，面膜上都这么快的，我咋这么快速？刚拉到手。我这喊嘞是包青的，是天上气，天上大燥气。现在正是热的时候，因为这几天了，我们这边人都在晒麦子，所以呢，我们把车停得很远。对，我们俩就走过去吧。哟，感觉太热了。三十多度了，这两天。老挝四十度，我都不知道去了老挝我该怎么活呀。哎呀，朱哥，咱们这个车也太脏了吧！感觉好像很多虫子拉的屎都掉到上面了。朱哥，你看我把车洗干净了没？哎，干净的很。那必须的，要想干净，必须得自己动手。小安，今天天气太热了，要不然给家里买个西瓜吧。我听说家里是不是给大家割麦子？是的，反正今天天气也挺热了，就买一个吧。西瓜咋买？买一块吧。一块吧。三片多。钱网管，挑个大的，挑个俗的，挑个大的。哎呀，这个听起来不错。累得很，来报俗吧。报钱。报钱。报俗。不俗我就给你报过来了啊。没问题。多少斤？十八斤三两。十八斤三两。啊。32.94。赶紧结账。好。今天买的这个西瓜还挺大的，朱哥是个讲究人，每一次去我娘家都不空手，反正好歹都得带点礼品。哎、那肯定嘛，咱也没啥带的。啊，也对。带个西瓜，大家过去解解渴嘛。嗯，走，出发。行，娘来了。啊。你干嘛没搁了啊？啊。完了吗？完了，完了。哦，咱进去个人多少弄的嘛？这半夜辛苦了，到屋里好口水马上就吃了。哦，好。对、啊，那你好好干，一会儿叫你哥给你帮忙。哥一会给你帮忙啊。你先忙你的，忙完你再来啊。姐给你弄了个西瓜，好好干，后回给你撒瓜吃啊。我俩过来给你帮忙来了。哎呀，我是忙天，西瓜，啊，骑个西瓜，路上刚碰见那个卖西瓜。那小子说都为辛苦了，也热的很，说骑个西瓜走了一会儿一吃啊。对，那咱小宝没一说啊。啊。看一下，朱哥刚来我娘家就开始帮忙收麦子了，连一口水还没来得及喝嘞。朱哥好好表现。我娘家这边收庄稼，不管是小麦还是玉米，都比朱哥家他们那边要晚上几天。然后朱哥家已经把玉米都种到地里边了，然后我娘家这边今天才正式开始。看一下，现在基本上就是每家每户的门口麦子都已经铺满了。妈呀，俺都点火，你们跑到哪里躲清烟？我都问你跑跑干嘛去？都被刮了个。拐了个单子，就是肩膀可疼的啊，这八拐子设备。我怎么说起？我妈就是因为常年的劳累，有点肩周炎了，说是找别人去给她刮痧了。哦，嗯，好，这咱妈歇会。对，妈我来了啊，你歇会，我咱妈没说啊。这小子干。终于把门口所有的麦子给装完了，朱哥咋样？感觉不咋样，太少了。好，明天保重点地，让你好好干啊。在这歇着，妈，走，再把西瓜一撒，把这热的先歇着，一会儿子不这就收拾啊。好，走。呀，听着刮的声音，就觉得这刮肯定没劲。这个甜没甜没？嗯，我听着刮都是没错。希望这味道很甜，有些瓜吃起来没有啥味。反正这两天的瓜味道我感觉都一般般。妈呀，来，赶紧上车，歇了。那把种地，那把种地去，这都让爸留着，等我回来吃。来，弟弟。好，再见。谢谢。他们弟今天也干了，特别累，满头都是汗。你让看，这是啥？这是护照吗？呀，你怎么知道这是护照？持入境证件展递嘛，这不是护照。哎，那一看，你这么你自己办了，你肯定知道呀。妈妈打算也写个字，你给他写个大字多嘞。看弟弟拍的照片咋样？看。哎，帅得很！这照片我喜欢，说绝对能写个媳妇。妈来看看你的，
呀，怎么头发湿这么高的呀？娘我照的时候，娘我认个叫把头发给上湿，叫湿光光都湿，俺们叫我来。好着好着好着，你敢把我妈照的跟个男的呀？好像女生不能留头发，全部都弄到耳朵后面去了。那就我头发弄上去，打起来。那你俩人现在把这个护照拿到手了，我想问一下，你俩现在是个啥心情？你妈我心情有点激动，咱毕竟是第一次吃鬼，咱也不知道你昨天弄娃去，是个啥状况呀？都是有点激动的啥？毕竟要吃鬼了。哎呀，对呀、我妈从来还没有出过国，我妈没怎么出过远门。弟弟，那你是啥心情？护照刚刚拿到手的时候，还感觉没有啥压力，也没有啥。这拿到手中呢，还是有点压力，感觉还是有点高兴，然后特别的激动。激动高兴压力，压力咋心情复杂呢？压力期待。老师想的好多了。好，看了几个晚上。加油！奥利给！加油！